那事实上玻尿酸它是属于我们真皮层的一部分，那事实上它也可以吸收一些水分，所以说如果是在真皮层里面，我们当做 feeder 填充物，那如果把玻尿酸插在角质层的话，我们就把它当做保湿剂。cross linking 结束了以后，接下来他们会透过一个筛子，因为玻尿酸有大、中、小分子，然后还有超级大，或者是更小的。 那厂商为什么要做那么多的不同的分子量？就是说，它的分子越大的时候，它在皮肤里面皮下所维持的时间就会越长。它的分子越小的时候，越容易被代谢掉，维持的时间就越短。厂商现在被逼着去做很多很多微小的分子啊，比如说像 Restian 这家公司就推出了 Vita Light。为什么要做这么小？因为很多玻尿酸打进去以后，如果产生一些granuloma 或者是一些肿块的话，有时候它会在皮下5、6年都还不会消失。 那我现在最常看到有些病人，你的病人那个地方变蓝色的，你就要小心了，那边就是产生一个停的效应。好，那所以说事实上在眼睛内沟像这么薄的皮肤之下，你技术不好或者是打得不好，很容易产生缺陷。那缺陷又因为这个内沟的位置皮太薄，所以是纸包不住的，那你就会看到一个肿块，然后蓝蓝的在那边。所以在眼睛，我是建议大家尽量选分子量比较小的。 那分子量比较小的病人一定会抱怨嘛，我花了钱怎么这么短的时间就消失？但是安全啊，所以大家要记得，在安全跟有效之间，如果你要避免医疗纠纷，你要先讲求安全，然后再跟病人去追求第二个东西叫有效。啊，你如果听他的，先去顺着他的意，他花了钱，你就帮他追求有效，后来因为不安全有肿块，他会跑去告你，那医疗纠纷就会比较多。然后接下来他眼的颗粒，它就比较小，那你看 Plan 它就稍微比较大一点，那SQ它就会长得更大。那越大，它在皮下维持的时间就会越久；那越小的话，就越容易被代谢掉。那当然，厂商都会拿自己跟别人比较。比如说，他就会去告诉大家说，巴杜玛它看起来是这样子的。那不过他们会推出一个意见，就是说，事实上所有的玻尿酸制造出来，现在厂商会说，他们叫做颗粒型的玻尿酸，就是里面都是大分子的颗粒。 那有些人做的比较柔软，他就会说它叫凝胶型的玻尿酸。那事实上颗粒型的玻尿酸、凝胶型的玻尿酸的话，事实上里面都还是有颗粒，那都还是有凝胶。事实上只是看谁的percentage 比较多而已。我们当然希望它的resistance to deformation 就是抗变形能力要好一点，撑在那边，那我们去加压或者是被吸收速度慢一点，维持这个凹陷的皱纹或者是鼻子的更挺。 更漂亮，可以挺久一点。那再来讲到玻尿酸，我们当然希望它安全。那安全的时候，玻尿酸的副作用大家都知道嘛，会水肿、水肿。这个水肿还蛮有趣的，临床上跟大家报告一下。你去打玻尿酸，打完刚开始很漂亮，隔十分钟病人跑进诊间跟你吵，说你打歪了，左右不一样。隔是刚打完是正的，那个就是有时候水肿会歪到一边。有时候是真的，你真的是把它打歪了。如果真的是打歪了，就把它校正回来，我再补充。 如果是因为水肿，你要稍微跟他解释一下。所以这些临床技巧，那也会稍微报告一下。那内沟很热门，就是说，我们要填眼睛这里，那我就常常看到，甚至我常看到很多医师自己是医师，结果他两个眼袋是染色的，就是说可能是他就被测试了，还是他的住院医师好心帮他打了，还是谁怎么样，就是两坨蓝蓝的很难看。所以这个地方因为皮太薄，你如果打了那种 大概很难分解掉的玻尿酸，搞不好5年、6年、10年，它都两颗还是在那边。那还有就是说，内沟这边事实上有很多 retaining ligament， 那这些悬吊韧带retaining ligament 事实上它是从骨膜上方 periosteum， 然后穿过 smart layer， 然后连到 skin 上面来。那所以说它把 skin 整个抓住，那把它整个抓住了以后，你在内沟这边，有时候你填玻尿酸，你会觉得填完以后那个内沟还是凹的。 因为它中间有个 retaining ligament 把它拉住，但是每个内沟结构又长得不太一样，有些人很松，一打就很平很漂亮，有些人很紧。那很紧的时候，有些医师会发明一个方法，就是说他会用一些针或者是刀针戳进去以后这样子 subsection 这样切，把那个 retaining ligament 把它切断，然后再去 feeding 再去填充那个地方。所以这个内沟哪边有那些 retaining ligament， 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。 对一些玻尿酸的一些学理根源的一些介绍，谢谢。谢谢李市长的演讲了。